台南将军玉山里进前油芳街受到抗瑞风台影响，发生严重的损害。因为风势手大，就篷布甲保护措施拢吹歹去。一透早就农民前往整理瓜仔田，面对这个月出现的风台，农民拢相当无奈。这届收成恐怕是无乐观。现在当时油芳街的产季受到抗瑞风台影响，将军沿海油芳街受到严重的灾损。因为这次风台的风伤大，造成油芳街边的塑胶布拢互吹互破。农民一透早就无用整理瓜田，是相当无奈，表示啥物拢无啊。拢无去啊啦，都拢无去去订番的啦，去订番吼，搁刚咧生，搁咧钓尔啦。自头啊栽甲尽，还袂收到半甲银啦，拄着这两个风台吼，拢了去啊。山头路舞一届啦，即摆即届搁舞即届第二届啊啦。迄个前栽2个月啊吼，搁还袂搁拢搁订番啦，订番了栽了2个月嘛是搁安尼啦。损失去就拢无去啊，拢了去啊，材啊拢无去啊。这次的强力风台，将军一带油芳街差不多拢受到影响。除了伫尾当采收的油芳街以外，搭进落的鸡庙也拢因为保护措施互强风吹歹，全部拢损失去。伊这因为打井啦，搁细长啦，足需要即个白布棚甲保护啦，但是风实在太强白布棚炸袂牢。风越灌去，规个扣去，风伫咧拔，伫咧扇，扇甲叶拢黄，拢打去啊。迄有那无效益啊，迄损失是100%的啊。去年10月，小犬风台已经重创一半油芳街田，这回强风又搁再造成油芳街出现灾情。面对这次的农损，恐怕今年沿海地区的油芳街收成是真无乐观。记者陈文将军区采访报道。